位弟兄姐妹平安，欢迎你跟我们一起继续来研读马可福音。我们今天所要讲的经文是记载在马可福音第4章，从35节到41节。我们的题目是暴风中的信心。我想我们都继续读到耶稣基督在第4章里面一共说了5个的比喻，在这5个比喻里面是论到神国的奥秘，是论到神的国度。那耶稣基督就是上帝的独生子，他将神的国度从天上的意象带进这个世界的实际。所以被他所呼召的人，我们都要进入到神的国度里面。可是在神的国度里面，我们看见这个国度是上帝的独生儿子要在地上彰显神的荣耀。所以这个国度不但是有神的意象，也有神的实际。耶稣基督就是这个国度的主人，耶稣是整个人类的拯救者。所以这个比喻的结束的时候，马可特别让我们带引到一个大自然的环境里面，让我们看见我们的主不但是一个在道理上面带出一个神的意象，也在实际我们所信仰的对象里面，我们经历到耶稣基督的大能。为什么一个自然界跟神在互动的时候，我们可以带出我们对神的敬仰，我们容易带出对神的信心？因为我们都知道，在旧约里面，耶和华是一个造天地的主，所以在创世纪里面，我们看见神创造了天地。我们在旧约里面看到神拣选了摩西，他在埃及的自然界里面，他彰显他的主权，他彰显他的全能。所以因为他能够将红海分开，将以色列人带出了埃及，他能够将约旦河水分开，将以色列人带进了迦南地。这个掌管宇宙的主宰是独一无二的真神。所以从神跟自然界的交往里面，我们人可以经历到我们所信的神是一个又真又活的神。所以当耶稣基督讲完这个比喻的时候，我们就看见马可立刻看到耶稣基督带领门徒经历到一个在自然的风暴中间，让门徒对耶稣基督有重新的认识，让耶稣基督也能够彰显他是一个掌管自然界的主，他必然能够带我们从世界的捆绑里面，能够进入到神所应许永恒的国度中间。所以我们今天在这段经文里面，我们可以说是对上一段这个所有比喻的一个结束。但是也很重要的，我们知道从第5章开始，马可福音特别讲到耶稣基督带领门徒经历到一个赶鬼的事实。这个鬼不是一个鬼，这个鬼是一群鬼，而且是一群像魔鬼的军队一般的鬼。那耶稣基督要带领门徒经历到这个鬼的统治，要经历到鬼的势力，要经历到耶稣基督如何征服这一群鬼。那这段经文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开始。我们很难想象耶稣基督是一个掌管自然界的主。如果耶稣基督能够掌管自然界，他必然在属灵的世界里面，他仍然是主，他仍然是王，他是天上的主宰，他是地上的创造者，他是灵界里的领袖。只有他能够带领我们进入到神永恒的国度。所以我们今天来看这段很宝贵的经文。我们第一个来看到马可福音第4章第35节，经文是这么说的：当那天晚上，耶稣对门徒说，我们渡到那边去吧。我想耶稣基督讲完道以后，晚上是一个休息的时间，是一个门徒都很累的，因为他们跟群众在一起，所以很多人有很多的要求，有很多的谈话。可是当那天晚上，
就耶稣讲完比喻的晚上，耶稣对门徒说：“我们渡到那边去。”所以我们看到耶稣要门徒在晚上该休息的时候，耶稣要门徒采取行动，去哪里呢？去那边去吧。什么是那边？那边是哪里？我们所读经文就知道，耶稣基督这时候大概应该在加百农，可以在加利利海的靠西边的岸边。耶稣所指的那边是一个门徒极少去的地方，因为那个地方叫做格拉森，那个地方是外邦人的势力范围。那边人不但不是外邦人住的，而且那边是一个坟地，是一个外邦人埋葬死人的地方。我想，如果你跟我是门徒的话，我们一定问耶稣说：“耶稣啊，我们去那边干嘛？我们在加百农有那么多人跟随我们，我们在加百农有那么多的事工要做，我们为什么要去格拉森这个地方？这个鸟不生蛋，这个没有人烟的地方，而且是一群坟地的地方。”可耶稣说：“我们渡到那边去。”什么叫做跟随主？什么叫做顺服主？什么叫做对主有信心？我们看到耶稣基督讲完了比喻的时候，他在训练他门徒的时候，他提出了我们要一起坐船到对岸去。我想门徒跟我们都很无知，不知道为什么要去。可是我们看见，仿佛这些门徒很愿意听从耶稣的教导，很愿意顺服耶稣基督，所以他们就怎么样？决定起航往格拉森去。在这过程里面，我们可以看见，门徒并没有对耶稣基督的提醒或对耶稣基督的指示有很多怀疑，有很多的问题。在第4章第36节，经文说，门徒离开众人，耶稣人在船上，他们就把他一同带去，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他们在晚上，他们就离开了众人，离开了这群拥护他们的，离开这一群听到的，离开这一群对耶稣基督非常敬仰的。他们正在一个很大的布道聚会里面，他们得到很大的复兴，他们得到很多人的相信，他们得到很多人的爱戴。但是耶稣说，这个时候他们要离开他们，所以门徒就离开了众人。我们也看见耶稣基督常常在训练门徒的时候，或训练一个人跟随者的时候，耶稣要门徒能够注意，他们是不被群众所主导，相反的，他们是引领群众经历到神的大能的带领者。所以这群门徒在信仰上是耶稣基督的跟随者，可是这群门徒却是这个世代的掌舵的人，他引领这个世代，引领当时的人能够经历到神的大能跟神的引领。我想任何一个跟随主的人，他都是这个时代的代言人，他都是这时代的前锋，他是这时代的先知。所以门徒离开众人，下面说耶稣人在船上，耶稣在船上等他们一起上船，一起往这个坟地去，一起往格拉森去，他们就一同去。下面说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各位弟兄姐妹，这是一个漆黑的夜晚，这是一个孤单的航程，这是一个众人不能够跟他们一起去的地方。耶稣就在这个风平浪静，在这个满天星斗的夜晚，一叶扁舟，带了他的门徒，有一群跟随他的船一起同行，他们就往格拉森去。在格拉森正有
一个被鬼附的人，他被人群所抛弃，他在坟地中间的喊叫，他被魔鬼所捆绑，在格拉森的人都不敢接近他，用锁链将他锁起来。他常常嚎啕大哭，他常常自己打自己。有谁听见他的呼喊？有谁听见他的苦难？有谁能够了解到他被魔鬼所控制的痛苦？当耶稣基督在讲这个比喻的时候，当耶稣基督要告门徒说我们要学习撒种的时候，当耶稣觉得说我们要结实100倍的时候，当门徒都好奇这比喻是什么意思的时候，从这个经文里面，我们仿佛看见耶稣已经听见远在加利利海对岸这个孤单的、这个被魔鬼所捆绑的，他的哭嚎、他的喊叫、他的痛苦跟他的无奈。所以耶稣基督非常的紧迫的，在讲完比喻以后，解释完了以后，在漆黑的夜晚，在风平浪静的时候，耶稣就带着他的团队，带着他跟随他的人，直奔格拉森，要拯救这一个正在被魔鬼所奴役、所捆绑的生命。门徒就跟你的跟我一样，他们听不见，他们看不见，他们不晓得在这个风平浪静的背后，有一场极度危险的属灵征战。他们也很可能因此丧命，因此沉尸加利利的海底，不是吗？跟从主耶稣，有的时候是有很多的危险。跟从主耶稣，特别在属灵的征战里面，有的时候一下子我们就从风平浪静进入到狂风巨浪。有的时候我们一下从平安的环境里面，我们面临到生命的威胁。跟从主是一个极度危险的行业，跟从主是一个要冒危险，甚至冒生命危险的一个行动。我们看见众人就在这个漆黑的夜晚，离开了风平浪静的加百农。当船正驶在加利利的海上的时候，可能不久他们就应该到达对岸，他们应该看看耶稣到底要做什么样的事情。在马可福音第4章第37节，经文这么说的：忽然起了暴风，波浪打入船内，甚至船要满了水。短短一节经文，跟4章36节就有极大的差距。在一个短的时间里面，他说忽然起了暴风，突然狂风巨浪，突然浪花打进了船舱。我们看到这一批水手，这一批一生在加利利湖边长大的人，他们熟悉的环境，他们熟悉的大海，他们熟悉航海的技术，可这个时候他们却无法阻止这个浪花将水一波一波的冲进他们的船舱。他说甚至船要满了水。所以我们看到突然这个整个大自然界，突然这个整个环境产生一个极度的变化，使得这些非常有经验的水手也不知所措。在这个生命垂危的时候，在这个极度危险的时候，但是我们看到马可福音第4章38节，
给我们看到一个完全不同的图画。马可福音4章38节这么说：耶稣在船尾上枕着枕头睡觉，门徒叫醒了他说：夫子，我们救命，我们丧命，你不顾吗？在这个时候，突然门徒注意到这个他们所跟随的主，圣经上说他枕的枕头在船尾上正在呼呼大睡。你看到这个一个小的船上有这个完全不一样的图画，门徒在拼命的跟这个海跟风浪在作战，可耶稣基督是在船尾上，还说枕了枕头，正在安息的睡觉。可能耶稣基督一天的忙累，他已经很劳累了。但是我想圣经不是在讲门徒不劳累，耶稣很劳累。耶稣想睡觉，门徒不想睡觉。我们讲在一个狂风大作的自然界里面，这两种不同的心态，我们看见一个是一个非常安详，可以用睡觉来形容他心中的平静安稳。这群门徒他们见到耶稣的时候，他说：夫子，我们丧命。他们感觉到他们的生命受到极度的威胁，他们知道在旦夕之间他们就要失去了生命。他说：你不顾吗？你还在睡觉吗？你还不起来帮帮我们吗？倒倒海水，看你有什么办法。因为平常我们都看到你医病赶鬼，但今天你有什么办法呢？为什么耶稣会睡觉？为什么耶稣就要在这风浪中间让门徒去经历到这一场在生命中间的努力，要拯救自己的生命？因为耶稣知道这一场自然界的风暴不是偶然的，这一场自然界的风暴不是大自然中间所自然产生的。因为在耶稣要去的地方，在格拉森的地方，不但有这个人的呼喊，不但有这个人的被捆绑，这是一个极度危险的一个属灵的征战。这群鬼知道谁在海上，这群鬼知道谁正要接近他们，这群鬼知道他要尽一切的力量阻止耶稣基督能够登岸，因为他们知道他们会被击垮。我们看到耶稣基督听到门徒的呼喊，我们看到耶稣基督看到门徒在生命中所受的威胁。在马可福音第4章39节，耶稣醒了，斥责风向海说：住了吧，静了吧，风就止住，大大的平静了。我们看到耶稣基督醒过来，仿佛立刻就站在船尾上，耶稣就面向这个大海，指责这个自然界。圣经上说，斥责风，斥责海，他说：停了吧，安静下来。为什么耶稣要向自然界讲话？难道风跟海能够听见耶稣基督的斥责吗？风跟海能够感觉到上帝儿子的愤怒吗？我们看到耶稣基督仿佛在这时候跟这个自然界正在对话。其实耶稣基督并不是跟加利利海对话，更不是跟空气在讲话。耶稣所斥责的是这个空气后面，这个自然界后面所带出来这个邪灵的势力。他在斥责这一群
在阴间为非作歹、残害人生命这一群魔鬼，耶稣斥责他们：你们应该住手。什么是我们的主？什么是我们的神？我想在加利利海，每一个渔夫都知道，在这海面上打鱼的人，有很多人有不同的信仰。就像在台湾，在中国的海边，很多的渔民，他们都有信仰。他们要求平安，他们希望得到保守，他们希望每次出海的时候能够平安的回来。因为在他们的生命里面，有太多太多悲惨的事情，没办法预料的事情。海面上瞬息之间，风浪大作，人就失去了生命。可是这一群渔夫自从跟从了耶稣基督以后，他们所经历到的是病人得医治，被鬼所捆绑的鬼被赶走。可是他们第一次，他们回到他们的大海，他们回到他们专业的地方，他们知道在这海上有很多不同的信仰，有很多不同的神明，有很多不同的那个自然界的状况是人无法控制的。可第一次他们看见耶稣基督是站在船尾，在大风大浪之间，耶稣与自然界对话，耶稣向自然界发出了命令。下面这个经文说，风就止住，大大的平静。马可特别在形容这个过程的时候，他并不在形容这个风浪就稍微呆荡一点，就稍微好一点，风就稍微小一点，浪花就稍微好了一点。仿佛在耶稣讲完话以后，在刹那之间，风跟浪就乖乖的回到了他们的原点，就像他们当时前一段时间他们离开加百农那个风平浪静的时候。如果你是一个渔民，你是一个打鱼的，你的心情是怎么样？在这段经文里面，我们清楚的看见这群门徒为什么越来越看见到底谁是耶稣基督。因为耶稣基督正在以他们本身的经验，他们所知道的环境，他们所认识的危险，在跟他们讲话。不是小的平静，是大大的平静。所以当我们跟从主的时候，我相信每一个爱主的人，虽然我们有软弱，虽然我们有不足，虽然我们有害怕，但是我们会经历到我们的主是何等可畏可敬的神。我们的主是多么值得我们赞美，因为他是在天地之间掌管整个大地的主宰。我们有幸能够侍奉他，我们有幸能够跟他同行，是多么荣耀的一件事情。大大的平静，盼望我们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也能够像这些门徒一样，经历到神曾经平静我们生命中的风浪，神带领我们出死入生，让我们重新对耶稣基督发生了惊叹。所以耶稣基督在40节里面回过头来，耶稣对他们说：为什么胆怯？你们没有信心啊？耶稣没有讲他们如何赞美神，但是耶稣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念，这观念就是当我们要面对一个属灵征战的时候，当我们要进入到一个魔鬼的势力的境界的时候，当我们要撒种，要对一群人传福音的时候，当我们要学习付出的时候，当我们要学习
这个相信神会带领我们的时候，耶稣说：“你为什么害怕？你为什么对我没有信心？”耶稣说：“为什么惧怕？你们为什么没有信心？”有多少时候，我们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因为我们没有信心，因为我们惧怕，我们失去了经历耶稣基督的大能，我们失去了经历到耶稣基督平静风浪的神迹。有多少时候，又没有信心，我们惊惶失措，我们失去了撒种的机会。有多少时候，我们惊惶失措，我们不愿意付出，因为我们没有信心。所以耶稣就对他们说：“为什么胆怯？你们为什么没有信心？”我们看见在41节，他们就大大的惧怕，彼此说：“这到底是谁？连风和海也听从他。”他们对自然界，他们惧怕。可当他们看见有一个他们的主，甚至能够超越这自然界，他们就大大的惧怕。其实这个惧怕是有敬畏的意思在里面。他们已经跟从了耶稣，他们经过耶稣基督的神迹，他们经过耶稣基督讲道的训练，他们看过耶稣基督赶鬼，看到死人能够悔改，看到有病的得到医治，他们经历到耶稣基督奇妙的作为，跟群众对耶稣基督的顺服。可当他们经历到耶稣基督的神迹的时候，他们对神产生一个敬畏的心，彼此说：“这到底是谁？连风和海也听从他。”耶稣基督到底是谁？其实你跟我所经历的耶稣基督，仅仅是这么一点点。耶稣基督在这个比喻里面应许我们，我们的信心越大，我们的神就有多大。我们越敢放弃我们的胆怯，将信心建立在那创始成终的主的手里面的时候，我们所撒的种子就能够结出100倍的果子。耶稣基督要他们脱离惧怕，要他们马上，他们就在格拉森要登陆了。在乌漆的黑晚，要登进格拉森这群坟地里面，要迎面看到这个被鬼附的人，他们不能再惧怕，他们必须要完全的相信耶稣基督要带领他们，要在一场属灵的征战里面，要全然的得胜。他们要经历到耶稣基督远到格拉森如何的撒种，也看到这个种子如何的结出那100倍的果子出来。愿我们能够继续的在这一段非常丰富的经文里面，能够认识到我们的主是一个得胜的主，我们的主是了解我们心中的恐惧，我们的主仍然在斥责今天他的跟随者：你们为什么惧怕？你们为什么没有信心？你们还不认识谁是耶稣基督吗？我们一起低头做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我们再一次在这一个风雨中间，在风暴中间，我们学习到我们应该如何的更相信你，我们如何的更敬畏你。主，愿你保守我们，当我们在经历风浪中间的时候，
当我们在风暴中间不知如何自处的时候，愿主你能够斥责我们生命中的风暴，让我们经历到我们的主是一个平静风暴的主。愿因为我们能够跟从我们的主，我们的心中就有平安，我们心中就有信心。让我们不断的在跟随主的时候，我们更加的认识你，我们更加的紧紧的能够跟随你。愿你成为我们生命中间导引我们进入天国的带路者，引领我们在走一条天国道路的时候，我们知道主耶稣你与我们同行。谢谢恩主，奉救主耶稣基督圣名祷告，阿们。